前中天记者兼任主播林新友涉嫌做中国间谍，获检方起诉，依照3罪拢总求刑17档。国际金融机构高盛警告，全球石化原料库存减少，恐惊欠缺风险国家，咱台湾红点名。南亚地区称高温，巴基斯坦南部大城喀拉施热到42度，有的所在甚至到46度。你好，欢迎收看公视第一台新闻世界通，我是曹欣。爱尔利连锁伊美集团伫新北邦桥的分店，防指控讲有盗监控镜头，假做烟雾的侦测器，也检警去查，该集团的总裁尚如山以涉嫌妨害秘密等罪躯体到案。虽然爱尔利讲监视的设备是要来确保医疗的品质，维护药品甲器材安全，不过为福部讲录影是爱双方拢同意，若无上当会当罚25万。连锁伊美集团爱尼的发生疑似监控偷窃的证据，集团总裁尚如山牵涉妨害秘密等罪，随后以被告身份躯体到案。同一天，检警搁在搜查新北邦桥新庄永和南口4间分店，甲店长店员以证人的身份带回警室。要拆掉是有直接到谁的指示吗？在搜索前拆掉？之前知道有这样的会不会担心自己也被拍到啊？业者第一时间声明讲，监视设备是为了确保医疗品质，维护药品甲器材安全，绝对无侵害消费者个人的隐私。我卫生部医术司表示讲，录影爱双方同意，若无相关会当罚新台币25万。各地卫生局嘛陆续发动稽查，台南3间分店目前无查到明显违规。德北分店虽然2间治疗室有设监视录影设备，不过有打录影广告，无发现偷窃的装置。台中2间分店伫资讯室、监测室甲诊疗室才区域有监视设备甲烟雾侦测器。本局已完成辖内2处诊所稽查，烟雾侦测器是否暗藏录影设备，疑涉妨碍秘密罪刑责，将主动移送检调单位追查厘清。如果已经涉及到更衣、体雕、诊疗等高度私密空间的状况的话，那就是会比较严重。那如果未来有确认影像外流的话，赔偿的金额会再大幅的提高。总之，目前状况是不排除提高。真侪消费者除了要求退费，嘛做自救会成员有成百个，要要求安慰金等民事损害赔偿。记者综合报道。前中天记者兼任主播林新友涉嫌做间谍，摕中国的钱，协助中国渗透咱的国军官兵，偷摕机密。佮照中国的要求，伫网络节目宣扬中国的立场，来打击咱台湾的政府。今日林新友去互检方起诉，依照反渗透法、洗钱甲污洗3罪，拢总求刑17档。社群平台分享日常工作情形，前中天记者兼任主播林新友，敢若长期接受中国资助做白手套，污洗国军官兵、海巡人员，偷摕国军作战机密。桥头地检署调查了后，7日宣布侦结，对伊甲6个现体军人提起公诉。自播这个反对罢免案的影片，在电视台还有社群媒体中发布，内容涉及反对罢免案之宣传。借以达到影响反对罢免案投票结果，收取渗透来源虚拟货币4325颗的资助报酬。除了这部网络节目来引导罢免案的行向，检方调查也发现，伊长期甲境外敌对势力集团4的成员合作，提供家己的口座，真侪污洗资金管道，用钱引诱军人拍投降的影片，尽力吸收军人交一个公务军事机密，约定将军方内部相关军事公务机密及电池记录以手机拍摄后，透过通讯软体传给境外集团成员，以此收受对价。林新友不法所得含嫌机械白大约30多万，检方认定伊涉犯反渗透法、洗钱甲污洗3罪，各求刑5年到7年，下求处7年相当徒刑。收钱的6个现退役军人因为交付秘密文书甲拍投降影片，也依照国安法起诉，并且见证法院相当量刑。除了4寡嫌犯，在押林新友这6个人，测试的疑心桥头地方法院由院方来裁定是毋是接押。记者综合报道。要传习会伫后礼拜举行，美国总统川普讲会针对经济、贸易甲伊朗战争来讨论。
台湾议题敢未讲到，美国国务卿鲁比奥表示可能会。伊强调，台湾甲印太地区的稳定，若是受到迫害，拢无符合美国甲中国的利益。We'll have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Xi. I find him to be a tremendous guy. 面对后礼拜传习会，美国总统表示善意，伫公开的发言内底展现对中国的正面态度。那俄罗斯军兵传闻嘛讲，美伊战争的议题会出现伫会议桌顶面。He's been very nice about this. In all fairness, he gets like 60% of his oil from Hormuz, and I think he's been very respectful. We haven't been challenged by China. They don't challenge us, and he wouldn't do that. I don't think he'd do that because of me. But I think he's been very respectful. 这是去年10月底，两人伫南韩釜山会谈了，再度面对面。迄阵真罕见无讲到台湾议题，即个有了会和中东局势并列。美国国务卿罗比奥讲，美中两国拢无关于台湾，也是印太地区稳定受到破坏。I'm sure Taiwan will be a topic of conversation. It always is. The Chinese understand our position on that topic. We understand theirs. That it is neither one of our interests to see anything destabilize happen in that part of the world. We don't need any destabilizing events to occur with regards to Taiwan or anywhere in the Indo-Pacific. And I think that's to the mutual benefit of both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Chinese. 华府帝国布鲁金斯研究院研究员金派亚讲，中国要施压美国，要求对台政策让步。包括去年底批准的对台军事案，也是改变文字，亲像甲呼吁和平解决两岸分歧，改做支持和平统一，也是甲无支持台独强化做反对台独。金派亚讲，若是美国的讲法趋向北京，就是显示要伫谈判岛交换友派的安全利益，唔来损害台美的信心，卖冲击美国和盟友之间的信任基础。记者综合报道。国际金融机构高盛警告，全球原油甲成品油的库存正在快速减少，其中是以石化原料轻油、液化石油气欠缺的风险上悬。咱台湾得防点名，也针对这件代志，经济部是回应讲，目前咱油气的安全库存拢比法规定的搁较济。台塑海运机械超大型原油存是在200万桶的原油，已经伫咧5月初6到台南外海，按算伫5月初7去卖了港。一只真大游轮停伫台南的外海，伊对阿拉伯东部地区出发，暗算初7的透早往北到卖了港。这是台塑海运机械超大型原油轮军舰轮，装载200万桶的原油，对4月中通过荷姆兹海峡，替大家伫欠油的时阵炸来原油。阁是中东战争开始拍了后，第一台通过荷姆兹海峡到台湾的超大型原油轮。根据台塑化目前的规划，5月燃油产能开动率会对43%提升到6成以上。6月国有关到8成削减台湾欠原油的疑虑。行政院要求我们经济部、台电、中油要把这个所有的计划，不仅做到9月，连第4季都要提前来执行。行政院长杜永泰强调讲，已经要求卖互供应产生困难。不过，台湾化石燃料的存量搁一摆变作国际焦点。国际金融机构高盛发布上新的报告，点出全球石油整体库存已经缩减到差不多8年来上低的水准。相对直欠的都是石化原料轻油和液化石油气。搁直接点名南非、印度、泰国和台湾，面对欠油的风险较高。即便是最近有很多的主要的供油、供气厂商陆续的发出不可抗力的因素，我们的中油公司对于未来甚至到冬天的购油计划都有一些 secure。经济部强调，目前油气安全存量的天数拢有满足石油90日、天然气11日，比法规较悬。国内油气的供应无问题，计销方面嘛保持稳定。目前嘛在规划冬天的渡运计划。不论日本、韩国跟中国大陆这几个国家，基本上他们的液化天然气安全存量都在30天到50天。我们目前大概有规划7个接收站，那现在每个接收站都有不等的挑战，那这会造成我们的安全储槽的容量其实不够，天数也会有影响。学者提醒讲，今年1月到3月，各大油品消费量和去年同期比是呈现年减6.7%，各大油品连制产能是伫咧每天100万桶会当支用。连到看过去对卡达来液化天然气占比高达3成，加上现行燃气发电占比要5成，差不多有15%的供电来源受影响。燃气的耗损和存量，更较需要密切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好，影响国际原油的，就是荷姆兹海峡的局势。自由计划派美国海军护送标的荷姆兹的商船平安通过海峡。
这才是一天两天，美国总统川普的话题。川普讲美国甲伊朗的协议有重大的进展，不过伊朗是要继续甲荷姆兹落伫手头。因是大真的讲准若要过荷姆兹，拢着爱行伊朗指定的航道，若是偏离，因就会攻击。好，虽然川普讲暂停护送荷姆兹的商船，不过因无要软。美国国务卿鲁比奥表示，只要航运受到攻击，美国必定会强力回应。You know, they fired them in little boats with pea shooters. You know, the pea shooter is a little boat with little. You know why? Because they don't have any boats anymore. 川吹那讲，伊朗已经无海军，目前上需要的就是亚飞机导航。搁那伫社群顶面宣布实施一天的护航荷姆兹海峡商船自由计划，伫巴基斯坦等国的请求之下暂停，理由是和伊朗代表就完成最后全面的协议已经有重大的进展。I can say this: Iran wants to make a deal. What I don't like about Iran is they'll talk to me with such great respect, and then they'll go on television. They'll say, "We did not speak to the president. We did not." 不过，伊朗依然甲荷姆兹海峡这条掌握全球海上石油贸易4/7的重要航道过条条。伊斯兰革命卫队崔五伫社群平台强硬表示，任何经过荷姆兹海峡的船，拢爱行伊朗指定的航线，只要是偏离，因就会动武。另外，因所讲的指定航线，就是因前一天所发布的地图顶面按阿联酋姆克温和富吉拉之间的海峡。阿联酋长国富吉拉伫吹是伊朗对阿联发动无人机甲飞弹攻击的时阵，人员设施受损。根据伊朗反对派媒体伊朗国际独家的消息，革命卫队控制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总统费德苏基安非常的不满，凸显内部的问题愈来愈严重。另外，美国虽然暂时停止护航荷姆兹海峡的商船，不过国务卿鲁比奥讲，只要受到攻击，美国一定会反击。The U.S. military is deploying the necessary assets to extend this defensive umbrella over commercial shipping. But there should be no mistake. And as I said this already, this is a defensive operation. 目前荷姆兹海峡各有1600台船受困。国务卿鲁比奥初五伫北京简报时向记者表示讲，若是无要意对伊朗制裁的国家，拢会面对美国的第2级制裁。伊嘛呼吁北京爱向去访问的伊朗外交部长阿拉吉传达明确的信息。甲警告讲，伊朗若是继续封锁海峡，会受到国际的孤立。公司新闻王路梅编译。4月，日本修订武器出口的原则，有攻击性的武器会当出口予签订协议的国家。菲律宾就甲日本展开合作，两国的国防部长伫马尼拉会谈，签署军武合作。日本会转装备予菲律宾，包括6架伫2027年会来退役的阿姆维级驱逐舰。学者分析讲中国伫咧南海军事扩张是愈来愈强势。菲律宾的海军这个实力是差解放军差真济，也日本这步，甲阿姆维级的驱逐舰转予菲律宾，就会当加强区域的威胁。阿姆维级的驱逐舰会当载飞弹来攻击潜艇、攻击军舰，互认为讲会当提升菲律宾的防卫能力。今麦这5月都也未过一半，北半球都有未少所在已经热到挡袂牢。看到南亚地区最近这个气温是直直升悬，巴基斯坦南部的大城喀拉斯热到42度，也有的所在甚至是到46度。巴基斯坦南部的大城喀拉兹最近是一直真烧热，温度称起哩摄氏42度，这个地区是可能46度，日頭青炎炎，互民眾未堪接，病嘅急症室是客滿滿。अभी 2-4 दिनों से जब से गर्मी बढ़ी है तो पेशेंट का फ्लो और बढ़ गया है। जहाँ हमारे पास गैस्ट्रो के पेशेंट डायरिया वोमिटिंग के साथ आते थे 10, 15, 20, वो अभी आजकल डबल हो गए हैं। 醫生指出，高温佮燒熱會互食物熬臭酸，致使胃腸病大爆發。為咗避免民眾脫水掉沙，民間團體設街頭嘅降溫補給站。आम पब्लिक चाहे वो मर्द हो, ख़वातीन हो, बूढ़े हों, बुजुर्ग हों, बच्चे हों, मोटरसाइकिल सवार हों या रिक्शे वाले हों या गाड़ी वाले हों, सब ये पानी एक आम ज़रूरत है। और जैसे अब गर्मी का मौसम है, हीट वेव हो रही है, उस सूरत में हमने ये हीट वेव के सिलसिले में लगाया है। इसमें हम ठंडा पानी, ORS और ठंडा शरबत लोगों को फराहम कर रहे हैं। 不過，巴基斯坦嘅氣象局警告，這款大火爐嘅日子要未煞，部分地區可能強過50度。
印度同款真烧热，不过卡纳塔卡邦的一位交通警察，伊有秘密武器，斟酌看，伊警察帽仔顶面斗电风甲太阳能板，伫室外执勤，只要甲开关切落去，电风就会家己死，也会予伊较凉较舒适。सोलर से चलने वाली फैन जो अपने सर पे कैप लगाती है वो फैन बटन है वो ऑन करते ही फैन ऑन होके फैन घूमती है तो इसके वजह से अपने को अच्छा ये लगता है कि वो फैन की वजह से अपने आँख को या太阳能电风帽会当互警察无遐热，而且这个物件阁是热心的民众送的礼物。赶快伫室外走总做工课的人是真心酸。We are also having very much difficulty in this work. There is around 36 degrees Celsius temperature, and day by day the temperature is going on increasing. Because of this, the old people, those are there, they are also facing many problems. 有民众呼吁政府应该把这款电风帽仔送予长时间伫外口跑职的公部门人员。即马高温变做日常，有人是伫街头提供水，有人是家己做降温的装备，比时间来当上步度过烧热的日子。国际新闻林义祖编译。继续关心有船洪迪亚斯号有3个乘客是为着汉他病毒来死亡，船顶阁有4个人治病，一个是已经送去到南非来治疗，2个会送到荷兰，另外一个目前是还无镜头。也即只游船按算伫未来3到4天会驶到西班牙的加那利群岛，搁再来进行大规模的体检。为空气的画面会当看到，这只载医护人员的船驶进洪迪亚斯号，准备接待2个需要紧急送病院的重症的船员。另外，美联社嘛摕到目前人伫咧船顶旅客所翕的画面，显示船顶穿全套防护衣的人员，橄榄线透开了后，甲船驶离开洪迪亚斯号。接落来，这只游轮阁要继续开始跑，前往西班牙加那利群岛。西班牙卫生部就指出，洪迪亚斯号预计伫咧3天到4天了后就会到位。即摆汉他病毒的感染，拢总造成7个船员，也有旅客出现病症，其中有2个确诊，其他5个是疑似的病例。7 individuals of the 147 passengers and crew have been reported ill. Sadly, 3 have died. 1 patient is in intensive care in South Africa, while 2 patients are still on board the ship and are being prepared for medical evacuation to the Netherlands for treatment. In our disease outbreak news that we published late last night, we did mention a 3rd suspected case who reported a mild fever at one point. This person, I'm happy to say, is currently doing well and is asymptomatic. 医疗专家就指出，汉他病毒主要是捌到鸟鼠的屎、尿、水烂才会胃痛，致死率有1%到50%，不过目前并无人传人的可能性。The risk to general public is low. This is not a virus that spreads like flu or like COVID. It's quite different. 西班牙卫生部表示，加那利群岛是有治疗汉他病毒能力当中，距离洪迪亚斯号上近的所在，所以才会选择。若船只到位了后，会交予医疗单位，甲所有的旅客还有船员进行体检，还有照护，煞尾才会转送转去因家己的国家。公司新闻齐家真编译。全球半导体甲 AI 晶片这个需求是真大，来带动亚洲股市。那台股强强滚，今仔日南韩综合股价指数是第一摆来突破7000点，收盘创下历史新高。三星电子这个市值是超过美金1条，摆伫咧台积电后壁，正做第2间达到这个纪录的亚洲企业。南韩股市初六出现历史级 AI 行情，第3次 SK 海力士晶片商用的带动下，开盘就大起5%。南韩综合股价指数头一摆超过7000点，尾也是以7384.56点的历史新高点来收盘，起伏是6.45%，是史上第2大起伏。对今年2月25头一摆超过6000点以来，敢若用2个外加时间就进入这个7000点的时代。全球上大记忆体晶片制造商三星，初六股价起伏超过1成，市值超过1兆美金，正做伫台积电了后，第2间达成这项有重大意义、标志性的亚洲企业。三星的股价过去1年起大约300%，正做韩国经济成长重要动能，也是股市投资全民运动上受欢迎的股票之一。当地证券业者统计，三星电子股票伫4月正做韩国父母送予未成年的子女，提早来准备财富传承上界需要的选择。尽管中东危机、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继续冲击供应链，全球的晶片需求依然是真强。初五伫马来西亚吉隆坡开幕的东南亚半导体展，
业界乐观预估，今年全球晶片产值可望正式达到1兆美金。I think this year is probably in the bag. I don't think this will impact this year for 1 trillion, but the 2 trillion by 2035, that can be impacted depending upon how the winds will blow with respect to geopolitical topics, geopolitical uncertainties, and if we run into some more material shortages. 专家指出，进产业成长这么紧，是因为过去10年物联网的小力。本世代人工智慧发展，也个未来可能出现的量子运算、大成长所大震动的。不过，除了地缘政治因素以外，产业同时也受到人才欠缺甲人员不足影响，这拢需要提早来规划解决的方案。公视新闻是会中编译。好 ，AI 技术这几当是日日进步，这个需求愈来愈大，应用的层面愈来愈宽。不过，若这个正面的影响 ，AI 嘛是引发侪争议。美国的大名车泰勒斯就甲伊的声音、甲伊的形象申请注册商标，就是要避免 AI 来假造，用伫违规犯罪。美国流行天后泰勒斯人气抢甲掠袂掉，世界巡回演唱创下无人通比拼的票房纪录。不过伊的相片甲声音却互遐形式的人利用，大量出现伫 AI 生成的深贵内容内底。为着防止这种情形恶化，泰勒斯二是向美国智慧财产主管机关提出商标注册申请，内容包括2个声音档甲一张家己穿金丝是裤身衫、手提粉红色吉他的经典相片。伊的律师表示，过去歌手主要靠著作权法保护音乐著作。现此时 AI 技术却会当伫无复制原始录音的情形下，生成真假难分的全新内容，正法律空旁。所摆申请商标注册，希望通弥补这个缺口，提供加一层的保护。像是 AI 科技嘛，互运用伫考古领域，出名的邦贝古城伫西元79年，互火山喷发砍过去，真侪人袂赴走。考古学家后来伫邦贝城外口的别庄附近找到2个罹难者的遗骸。头一摆利用 AI 演算、3D 扫描建模甲相片整修技术，将其中一个查甫人在生时手提飞啊硬拔，保护头部想要逃去海边的场景，中现互世人。迄阵后壁火山当咧爆发，火山就向伊飞过来，这个查甫真惊吓，身躯顶载一个灰啊油顶，10个铜币，尾再挂一个铁环，伫满是石头的路轮管公走，目一年就是生甲死。Credo che si tratti di uno strumento che in futuro sarà sempre più importante non solo per affrontare la vastità dei dati che emerge a Pompei e in altri siti, per tutelare un patrimonio fragile e esteso come appunto la città di Pompei, ma anche per raccontare un patrimonio molto articolato, molto ricco, un pubblico sempre più diversificato. 帮 AI 福气，未来的人对这场浩劫、各类似危机的生成甲演变，会有更较深的认识甲了解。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译。感谢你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